翻动指尖的一页纸，写满别人没说出口的人生。我们站在绿线之上，一脚故乡，一脚他乡。每一枚印记落下，都是一次把世界划开一寸长。抬起眼，迎着光，看真相也看慌张。守住这扇门的缝隙，让回家的路始终发着亮。镜头掠过排队人潮，有人微笑，有人眼神飘。一只红色行李箱，绑着褪色过往和破旧的泥道。我们站在绿线之上，一脚故乡，一脚他乡。每枚印记落下，都是心跳踢发条回响。海王同志，你好，是这样的，我最近身体不好，开一点中药随身携带，但是我刚才看见咱们宣传栏说禁止携带名贵中草药出境，我就有点拿不准了，想请您帮我看一下。好，请跟我来。哎，您稍等一下，老哥，这位旅客说他携带了中药，麻烦您也看一下。好。哎，你好，自行打开。好。这里面有黄精，有石斛，还有白花蛇。您的药材已经按配方打碎炮制，用于煎服，且数量符合自用标准，可以携带出境。啊，好。但是，如果在入境国有限制，您是不能在他们的海关通关的。那我明白了，谢谢您啊。黄老师，黄老师，我觉得他还是有问题。谢谢啊，先生，麻烦您再过一遍 X 光机。哎，好，谢谢。好，谢谢啊。先生您好，这个包也是您的吗？哎，对的。那我们也需要查验一下。啊，可以，没问题，我们全力配合。章鱼，你来。我来。来，请自便。电动牙刷。换眼镜。啊，没事，我来吧。真是给你们添麻烦了啊！谢谢。不好意思，您这个包也需要过一下 X 光机。啊，好。有问题，看不清。还有，您这件外套需要您脱一下。
查吧，还查什么？请您稍等。这位同志，我们是主动向你们寻求帮助的，而且你们的检查我们都全力配合。你再这样耽误我的时间，无故刁难，我可要投诉了。我们这不是耽误时间，不是耽误时间，那是干什么的？无聊，闲得慌，消遣我了。口岸检查区禁止私人摄录，请大家放下手机，好吗？不是为什么不能拍了？我们是公民，有监督你们执法的权利，怎么不能拍？来，大家伙来都拍啊！检查完箱子查背包，查完背包查外套，你们查到什么了？啊！来，大家给他拍下来发网上，让人民都看一下，什么叫穿着官服欺负老百姓。陆先生，您好，大家不要耽误。我是淮安机场海关旅检一科科长。谢谢。你先不要生气，我问一下什么情况？怎么了？我觉得这位先生有问题。你有证据吗？来，往前走。我暂时没有找到。你没有证据可以随便扣人吗？跟这位先生说对不起。郭克，道歉。明天写一份检查给我。行了，这位科长，道歉就不用了。既然是新同志，犯点小错误，我觉得可以原谅。我还赶时间。哎，不好意思啊，先生，给您有了不好的体验感。这样，您把那个杯子给我，我给您续点水。杯子？刚才过 X 光机的时候，看见您有个保温杯在里面。哦，别麻烦了。哎，先生，不麻烦，一点心意嘛。来，给我吧。我飞机要飞了，我还赶时间。不着急，打点热水而已嘛，花不了多少时间的。我这就觉得给你们添麻烦了。不添麻烦。哎，我飞机要飞，要不算了。没事。大宇啊，大宇，你快一点。哎，来了。喝点热水好，养生嘛，是吧？哟，见底了，你也喝枸杞？人到中年了。是啊，我也是。你烧了多少水？1瓶矿泉水就这样。？1瓶矿泉水。哎呀，你这杯子样子货呀，个子大，肚子小。我专门挑的，壁厚，保温好。您放手，我让您放手。轻量苯合。先生，这个是什么东西？你应该很清楚吧？宋姐，好。先生，请跟我来一下。宋姐，通知祭司。好。行啊，小张，快走，一点实战经验都没有，竟然没被闯空门。闯空门？啊，就像刚才那样，嫌疑人故意扎到你眼皮底下，让你放松警惕。郭克，怎么样？检查结果出了吗？检查结果出了吗？哪有这么快的？还需要些时间。哦，其实今天我让你跟钱仁凯道歉，是希望可以牵制住钱仁凯。当然了，你多少也有点错。我错在做我们旅检这行啊，要有非常高的直觉，同时还要有策略，要学会虚以委蛇，避重就轻。就像钱仁凯那样，他让你把所有注意力盯着他的双肩包，还有他的行李箱，让你忽略掉他手中的保温杯，然后再激化你的对立情绪，这样你就更乱了，是吗？是。聪子，这小张上岗还不到24小时，已经很好了，是不是？有点耐心，想想你师傅当年怎么教你的。我虽然还是旅检的新人，但我相信我肯定能把这份工作磨合好。新人磨合？怎么了？你查钱仁凯的随身物品，发现没有任何异常之后，为什么不放他走啊？我就是一种感觉，
说说你的感觉。海王同志，你好。是这样，我最近身体不好，开一点中药随身携带。这里边有黄精、石斛、电动牙刷。魔幻眼镜。太新了，他的西装几乎一尘不染，行李箱和背包都没有使用痕迹，而且里面的衣物、牙刷、电剃须刀、电吹风都几乎没有拆封过。邓姐，带所有人备寝室等我，你跟我来。沈副馆长，我申请 ADF331研制起飞，基因样本盒应该在飞机上。郭聪，你昨天晚上怎么给我保证的？我说50%把握了，但我师傅说万无一失，一失万无，所以您要帮我。哎，这小子给我下命令。尊敬的女士们、先生们，欢迎乘坐我们的航班。我是本次航班的乘务长。我们的飞机即将起飞，请您系好安全带，收起小桌板。郭科，来，所有监控调到7点50分。好的。正常旅客的随身物品都是用过的，但情人卡的随身物品太新了，你这行业新人都能看出来，走私集团一定也可以看出来。所以钱盛凯的焕然一新是走私集团故意留给我们的破绽，目的只有一个，就是掩护真正的血基因样本携带者。检测基因需要时间，钱盛凯是蝉，引得我们这螳螂出手，为黄雀出关，骗取时间差，所以黄雀的出现必然在他之后。郭聪，你只有15分钟。这是国际航班，上面还有外事人员。如果没有确实的证据，飞机在8点50必须起飞。非常抱歉。못소리생겼어。哎。 就是他。钱盛凯被带走的时候，这女人看了他一眼，嘴角上扬，露出表情。这女人着装竟然让自己看上去更加普通一些，但是她的高跟鞋跟她的服装格格不入，而且她的步态左脚重右脚轻，所以我怀疑右脚的鞋跟里面应该有样本盒。沈副馆长，我申请对 ADF331登记搜查。你有多大把握？50%。 他还有50%呢，50%加50%等于25%。你数学老师是谁呀？啊什么啊？现在带章鱼登记检查。但是如果什么都找不到，那就是飞机无故延误起飞，你们2个要写检查，甚至停职。这个责任我愿意承担。我也愿意。好，我来协调机长和机师配合，去吧。是。喂，收到。 你的盖世英雄来喽，还踩着七彩香烟呢！别闹，他上来一定是有重大任务。各位安静一下，安静一下，谢谢，安静一下，都安静一下。
你好，中国海关。私？どういうことですか？どうしたの？请带上你的行李，跟我们走一趟。怎么回事？私をどこに連れて行くの？带走。なんでそれ？誰か日本語ができるのか？めんどくさいな。西村シスカさん、あなたが密輸品の持ち込んだ行為で飛行機の遅延の起こしたくさんの乗客の権利を侵害しました。もともあなたは密輸の疑いあり、すでに中国の法律に違反しました。あなたが今唯一にできることは私たちに協力して真実を教えることです。姐，对不起，包裹丢了，视频都发到网上了。近日，某航班上，中国海关查获了一位外籍旅客携带走私基因样本，准备出境的案件。其中一位海关官员被网友们评为中国最帅海关。喂，姐。大宝，去给我查一下，这2个海关是什么人？货的事儿我去跟客户说，只要能用钱解决的，都不叫事儿。子怡，我出来了，没想到你却已经走了3年了。我知道，你不是醉酒溺水，你的死一定跟5年前出现在机场的娃娃有关。你等着我，我一定会找出那个放娃娃的人，给你报仇。表现不错，你还会哪几国语言？师傅，我主修英语、法语，选修希腊语。那这么说，日语是你自学的？我是动漫迷嘛，而且为了研究犯罪心理学，我还读了很多日本变革推理小说。你刚才叫我什么来着？师傅啊，您不是沈副馆长给我指派的师傅吗？而且今天您在这么乱的局面里面还能找出来走私分子，您这个师傅啊，我认定了。找出走私分子不是我们旅检人本职工作吗？对了，在他们面前不要叫我师傅，以后再说，听见了吗？是过客。对了，秦胜凯刚才反应你看见了吗？没有，我注意力都在那个西村静子身上了，我老怕他临时有什么动作。
作为吕检人，没有让你眼观六路，耳听八方，在你面前发生的事情，你总该关注一下吧？知道了，下回注意。那，您看出来什么？西村静子跟钱盛凯彼此不认识，他们都是跟自己上线单线联系的。最重要的是，钱盛凯他根本就不知道自己是个幌子。那这个走私集团也太狡猾了。这么处心积虑的对手，以前遇到过吗3年前我师父在这的时候碰到过。那肯定把他们一网打尽了吧？跟我说说呗。今后有机会再说吧。啊，对了，我还有一个问题，那个钱盛凯要怎么处理啊？跟预测的一样，检测结果没有异常。但他明明就是走私集团放的烟雾弹啊！这只是我们的推测，你有证据吗？那个带夹层的保温杯啊，里面不是还有样本盒吗？装了中药的试剂盒放在带夹层的保温杯里面出境，这个行为是什么性质？需要相关部门去界定。那他背后的线索呢？我们就不查了。我们是吕检人，不是你小说中一查到底的侦探。我们的职责是在100步之内，把不应该进出境的物品拦在国门线上，做好你的本职工作，听到吗？是。你的意思是，我现在可以做好吕检工作了？目前表现尚可吧。报告中国最帅海关，沈副关长找你的。你们在这等我，马上回来。是。张宇，现在这一屋子人都对你虎视眈眈呢，被网友们评为中国最帅海关。张宇，现在这屋里这一个个啊，这一个个都抢着当你师傅呢。哎，不过我和严博不算。哎，也别算上我啊，一个吕小妍，再加上我们家那宝贝芊芊，我真是没精力再带个闺女。哎呦，干嘛呀，师傅啊？哎，要是真没有安排，就跟我师傅火哥学，扎实。哎，火哥就算了吧，啊，你看他那闷葫芦那性格，能说一个字不说两个字的。哎，你们还记着吧？博文刚来的时候多好，能说会道一孩子，现在让老火带的跟他一模一样，一肚子的道理，一点道不出来。高人多寡言嘛，大宇哥。哎呀，我呢，作为这个科里的老人儿，虽然说资历比不上邓姐，但是我和郭科老火那是丁点不差呀。为什么这么多年没有收到一个徒弟呢？原因只有一个，那就是没有千里马嘛。那是因为你嘴碎。就敢邓姐敢说起什么话？起什么话？我虽然是话多，但是我就这性格呀，知无不言，言无不尽。你放心，张宇，你要当我徒弟的话，我一定把我这些经验和道理掰开了揉碎了，交给你，倾囊相授。哎，你也快省省吧，良居有主。谢谢各位老师，但其实沈副关长已经指定郭科当我的师傅了。原来是先入的师门才进的咱们家门啊！哎呀，得，我又没戏了。组织上的安排咱得听啊。但是，张宇，你知道为什么你第一天上班就让你站分流岗吗？我说说，你听听。我相信在这个屋里，只有我一个人。哎，怎么都散了呀？没事，我跟你说，这个屋里只有我一个人明白郭聪用的是什么战术。这么重要一个案子，你交给一新人，你是不是想让人家知难而退啊？呀，孰轻孰重，我很清楚的。这么重要的事情，我怎么可能做手脚呢？您是老吕检了，我这点小心思你还不了解吗？哎，那你怎么就知道他能顶得住压力呢？但事实证明，在关键时候他确实顶住压力了。我觉得张瑜这个人啊，其实挺有意思的。哎，我来吧，你坐，你坐。在他骨子里面啊，有股子倔劲儿，而且他的直觉非常敏锐，我觉得是个做吕检的好材料，也是好苗子。好苗子吧？好苗子，好苗子，你给我好好带。行，我努力。
沈副馆长，你有没有觉得这次走私分子他们的犯罪手法非常熟悉啊？你是说那个易集团吧？3年前我师傅捣毁了易集团之后，有能力制造这么多烟雾弹来掩护真正走私行为的走私集团已经绝迹了。这次突然出现，我觉得易集团可能死灰复燃。哎呀，先呐，别忙着下结论。单单从一个案子很难和过去的易集团产生联系。不过可以确定的是啊，这个团伙很狡猾，你们呢打起12分的精神。是，去吧。所以咱们和走私分子用的都是螳螂捕蝉，黄雀在后的这个战术。但是张宇，你不是那螳螂，你其实是那蝉。郭科，大宇哥说的是真的吗？我就是您丢给走私分子的一个饵吗？这不是沈副馆长找我有事儿吗？正准备跟大家复个盘，来，都坐。昨天半夜收到基案的通报之后，我就有个疑问：黄金走私案和血液基因样本走私案，他们同乘的是一个航班 ADF331，这太过于巧合了。我觉得黄金走私和血液基因样本走私之间应该有某种联系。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黄金走私案只是一个局，声东击西，混淆我们视听，目的呢只有一个，就是掩护血液基因样本走私。易集团，没错，他们的作案方法跟3年前的易集团非常相似。然后您就第一时间想到拿我当诱饵。是的，有了这个判断之后，我准备将计就计，给携带基因样本的艄公制作一个空门。因为黄金走私案也要抓，既然要抓的话，就会动用大量人手。你呢，对于抓水客方面没有什么实战经验，所以你作为诱饵最为合适。怎么样？是不是跟我说的一模一样？聪子就是利用张瑜是个小白，才让艄公上当的。也不全是。昨天我也观察了张宇，无论是学习能力还是适应能力都非常强。说实话，我还是有些担心的。我担心你过于稳定，所以班前会的时候给你们留了些时间，也希望你们各位可以教他几招。这种小型的基因样本盒只能在特定的基因检测识别舱里才能打开，不可能成功。这种情况，咱们只要遇上，100%会开箱检查的。嫌疑人敢从海关夹带出境，也就是说，嫌疑人会对这个样本盒进行伪装，然后放在随身物品里面夹带出关。另外呢，我也教他了多维度概率重叠这么一个研判方法。站在走私集团角度上想想，如果你是他们的话，你会找寻什么样的艄公啊？那再多一个维度啊，如果你是艄公的话，你会怎么解决这个人少的问题？我会找一个同伴。善有者逆，善其者惰。他学习了这么多方法，但是他并不会用，所以艄公看到的慌乱，是他身处信息爆炸中心的慌乱。好啊，聪子，你这个老狐狸啊，给我们所有人都算计进来了。张宇，看见了吗？这就是你师傅啊，卖人都卖出花来了，以后你可得学好啊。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想到一击必中的方法，还成功实施，不愧是我师傅。你别怪我把你扔出去就行。至于师傅，不着急叫，之后再说。哎，别再说呀。没关系，我师傅这是在考验我呢，我相信我肯定能通过的。不过聪子，我得说你2句啊，你现在是当师傅的人了啊，什么事儿也得替徒弟考虑考虑。以后啊，什么禅啊、饵啊、战术这些，我们这些老家伙就行了啊。今天是中秋节，大家早点回去休息。哎，都别走啊！这么着急干嘛呀？这大上午的。那张瑜今天算是正式加入我们旅检医科了，我们不得给他搞个聚餐欢迎一下，对吧？我也不行，好不容易中秋节能休息2天，我已经答应冯宁带孩子去见他外婆了。哎，你还真得好好陪陪他了。我跟你说啊，自从你们俩结婚以后，我就没见他笑过。
他也不用笑给你看。哎，还真是啊，笑给你看就行了。但是这个我情况也比他好不到哪儿去。大伙儿都知道，我和小兵都在海关，一天啊在单位的时间比在家都长。长辈一天还催着我们俩生娃，哪有那么方便的时间啊？是吧？哎呀，今儿我估计我也得走。张宇啊，欠你顿饭，回头我给你补上啊！你们几个小年轻，千万别学我啊！好，郭可，你看你也不拖家带口，姑且算你个年轻人吧。一姐，我今天有事儿，你们组织个聚餐，欢迎一下章鱼，饭钱算我的啊。别呀，郭可，那章鱼好歹也算你徒弟啊。确实有事儿，天天都有事。严博文，哎，给章鱼办欢迎会，顺便帮他收拾宿舍。走，吃饭喽！来，给我儿子盛上一大碗。来，好，谢谢妈。榔心汤啊。嗯。儿子啊，你那个最帅中国海关的视频啊，连楼下张阿姨都看到了，刚才还打电话给我呢。你就这么被拍了？坏人看见怎么办呢？海关不管管啊？现在自媒体时代，人人都有手机，怎么管呀？管不过来。那也不行啊，太危险了。你忘了你师傅当年？妈，我师傅那是特例嘛，海关这么多人呢，不都好好的？再说这种视频啊，看一阵就没人看了。那你要给我好好保护好自己啊。嗯。吃完饭了就看看你相叔。我冰箱里有新打的牛肉丸，给他带点过去啊。行，正好听说他进新设备了，过去看看。于姐，这是什么东西？死沉。都是书，我没什么行李，这全是书，辛苦了啊。平板的不香吗？平板再说，天下我走。严博文，少说话，多干活。你这会儿不学你师傅了？哎呦我天！我天！他确实也挺辛苦的，也不是非得学师傅。我看你跟邓姐不是也挺不一样的。这人呢，在一起待久了就会越来越像的。没准哪一天我师傅也跟我一样，变得越来越活泼开朗了呢。没了吧？这都搬完了，辛苦了，辛苦了。所有的东西都在这儿了，辛苦。没事，哎，我看你这有2张床，这个我一会儿给你搬出去吧，太事儿了。哎，别动了，就放那儿吧。于姐东西又不多，没准哪天我懒得不想回家了，我还能在这儿陪陪你。对，回头你要是被人欺负了什么的，还能来我这儿借酒消个愁什么的。不存在，谁敢欺负我呀？也是。哎，杨博文，火锅点了吗？点了。你别告诉我是送到于姐这儿，那味儿一时半会儿散不了。地址是我房间。哎。改地址去了，我就知道他想了的。我这泽尼特怎么样？回头我给你弄一套。我可不敢呀！您知道，我们是有规章制度的，这么贵的礼物，我怎么敢收啊？我呢，好好工作，好好挣钱，我自己买一套。哎呀，你花我的钱怎么了？啊，我的钱不就是你的钱？别人能说出什么来？哎呀，跟你说啊，当初你要是接管了公司，那现在没准都该我花你的钱了。这个公司是我和你爸爸一手创办起来的，那也是我们的心血。现在被你弄了一个后继无人，你说让我怎么跟你这个九泉之下的父亲交代？哎呀，你又来了，我这不尝试过了吗？也许是机缘吧。其实我对人比对钱更感兴趣。您还说我呢？要不是您教我摄影，教我拍照，教我观察人，我能被我师傅一眼相中吗？来吧，朋友们，欢
欢迎我们章鱼同志正式加入咱们旅检医科大家庭。恭喜于姐成为郭科大弟子。不，还没正式认可呢，我努力吧。干杯！干杯！快点火开大点。哎呀，我跟你们说，今天在那个监控室的时候啊，我都快急死了。我看郭科气定神闲的，然后呢，不知道怎么他就能锁定那个日本女人了。这呀，就叫百步识人。百步识人？这是我们每个旅检人都需要学习的技能。只不过郭科的百步识人啊，的确已经出神入化了。哦，郭科说，是那个日本女人的步态和装扮出卖了他。但问题是，监控画面里那么多人，而且监控都是倍速播放的，我根本什么都注意不到。郭科呀，可是师承咱们旅检医科的传奇英雄陈三河老师。陈三河老师的百步识人就是一绝，郭科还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了。那就是师傅的师傅了。那我还真想见识一下这个陈三河老师的风采呢。这可是我们旅检的传奇人物，我俩都来了1年了。就听着他传说了，人都没见着。没事儿，回头我让我师傅再带咱们去见。哎呦喂！哎呦，都我师傅了，师傅了。哎，水开了，吃肉来。其实很多人都觉得我这百步识人是我师傅教的，其实你才是我的启蒙老师。哎呀，糟心，太糟心了，真的。哎呀，你说怎么就被这个陈三河他捡了个漏呢？不过话说到这儿，你师傅最近怎么样啊？我可有段时间没去看他。他这车祸后遗症啊，是越来越严重了，他那个记忆越来越差。上次我去见他的时候吧，他还能记得我。如果我再去，他没准可真就不记得。他也许记得你，但是记得哪个时期的你，就不一定了。哎，我这个老同学啊，要强了一辈子。没想到到头来落得这么个结果。行了，不说这个了。哎，跟你说一别的事儿吧。你说，我也做师傅了。你也做师傅了？只不过是个女徒弟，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带。有。哎呀，我懂了。哎。你师傅陈三河教你那些招，完全用不到人姑娘身上，对吧？傻小子，这就是你没谈过恋爱，知道了吧？跟谈恋爱有什么关系？怎么没关系呀？你们表面上是师徒的关系，但实际上你们关系是什么？男和女，你这2种关系你都得处理好了，你才能当好一个师傅啊！你说你恋爱都没谈过，你怎么猜人姑娘心思？啊，行，我去试一试您新装备啊！一说到这儿你就跑，你怕我抓你相亲去啊？杰斯部门的反馈过来啊，那个西村静子携带的就是研究所丢的那份基因样本。据西村静子招认，她是被国外的一家公司派到中国来工作的，而且呢，她是在一个名叫什么归乡人的微信同乡会上被人盯上，从而发展成水客的。现在的烧工都在微信群里面找目标了，还真是与时俱进啊！哎，那个网络烧工啊，目的非常的明确，他在群里边呢跟别人其他人都不聊天，就跟西村静子聊得火热。而且啊，他那双鞋呀是邮寄的，2个人线下根本就没见过面。而且最近我这种感觉越来越强烈，3年前E集团并没有被一网打尽，正在死灰复燃。哎，还有个事儿啊，那个网络烧工用的是虚拟手机号注册的微信，西村静子这边啊也没有带什么更多的线索。哎，目前也没有明确的迹象表明这个案件和当年E集团的系列案有什么联系。大宇哥啊，什么叫烧工呀？啊，这烧工啊，就是组织水客非法走私的人。水客呢，就是携带非法物品进出境的人。烧工一般都不带货。哎，这么跟你说吧，举一个不太恰当的比喻啊，烧工就是走私集团的 HR。师傅，喝奶茶。啊，谢谢，不喝这个，我只喝白水。
这件事呢，我可以代劳。你知道你师傅为什么只喝白水吗？为什么呀？因为他每天呢都在努力降低自己对物质的嗜好，因为有了嗜好，就容易产生依赖，有了依赖放大以后就会变成欲望，从而被犯罪分子利用。胡说，白水它健康。哎，你手里拿什么呀？快乐呀，健康和快乐同等重要。哎呀，听见了吧？啊，别看老火一天啊烟不出溜闷葫芦一个，说出来的话能噎死。我也想要快乐，小魏也想要快乐。来，快乐都有，快乐加味。谢谢。咱们先继续啊。西雅图到滨海，师傅。郭可，我还是觉得呀，那个钱盛凯就这么放他走，实在是太可惜了。我记得之前跟你说过啊，钱盛凯，我们没有权利查他。那我再给你看个东西。那天钱盛凯脱外套的时候，他钱包掉地上了，然后呢，我就看了一眼，钱包里啊有一张卡片。那卡片看起来不像是名片，也不像是银行卡一类的，大概长这个样子，你有印象吗？摩飞电子公司，滨海市知名的企业。这张卡片应该是他们公司的门禁卡吧？那钱盛凯工作不错呀，为什么非得当水客呢？所以啊，人心嘛，最难琢磨了。摩飞电子公司。聪子，现在有2个航班已经延误了。钱盛凯，电子工程师在职。哎，师傅，咱们可以去当面问问他呀。我再重申一遍，你既不是边检，也不是缉司，你是旅检，管好你100步之内的事情，别的事儿不用你管。哦。回头看，那里长